职场工作35年，我最大的体会就是工作就是生活。大学我的主修是国际贸易，所以毕业后呢，我就进入了只有2个人老板跟我的贸易公司。做了3年之后，我选择不告而别，我留下了一封辞职信。认识我的人都会觉得奇怪，瑞珍是一个非常负责的会员，为什么会选择不告而别呢？因为老板太小气，而且他不认真工作，所以逼得我不得不出此下策。请问现场有老板吗？我知道 Lester 是，请你要善待你的员工，要认真的做业务，不然员工会跑掉。离开了贸易公司以后，经由老公二哥的介绍，我进入了外商银行，这一待就是28年又3个月。一开始的时候呢，应该是说这28年又3个月占我整个职涯是非常长的时间。那之后呢，为什么会选择又离开了外商银行？因为那时候银行一路由荷兰银行被卖掉，改名到了澳盛银行。在28年又3个月的时候，银行要缩编，老板帮我找去，瑞珍，你要提出被资遣的名单。我是一个多善良的人啊，我不忍提名单，所以怎么样？我选择退休。好人有好报，就在我选择要退休的时候，一位以前荷兰银行的同事问我说，你要不要来国泰世华私人银行事业处帮忙啊？所以我就这么无缝接轨的进入了国泰世华银行服务。在荷兰银行的28年多，前2年我是在柜台当柜员，大家都知道柜员是做什么的吗？那我最难忘的一件事，就是在民国78年的时候，有一天我们银行非常缺台币，于是我们的 CEO 下了一个命令，今天只有今天，新台币定存1个月，利率13%。13%，我今天早上 check 了，台银1个月定存利率，而且你要有500万哦，只有0.35，37倍耶。这么好康的事情，消息不胫而走，刹那间柜台挤满了人。我们到楼下玉山银行借了2台数钞机，我第一次体会原来数钱数到手软是这样的状态。那天我老公在我们银行的休息室等我，他在那边打撞球，下班的时候已经是半夜2点了。在柜台当了2名的柜员，我申请到了信用管理部门，在那里我一待就是26年，主要是负责文件的控管以及担保品的维护。这个工作需要非常的细心，我兢兢业业，很少出错，就算是出错也要拿着你的改善方案去跟老板说，老板，我想好了要如何管控，下次一定不会发生了。所以在信用管理部门，我不但学到了细心，而且我还交到了好多非常优秀的好朋友。因为在我的脑袋里，工作和朋友一样重要，大家相信的人举手。对，朋友真的很重要。于是在荷兰离开了银行之后呢，我到了国泰世华，在这里工作是截然不同的。因为我以前是管文件跟控管担保品，可是这里是做另外一个工作，是总务。大家可以想象一个截然不同的工作要如何适应呢？那就是好的工作态度和
还有就是广结善缘，因为这就是我常常跟我的组员叮咛的。哦，我刚落了一段，就是呢，如果说在外商银行有什么让我后悔的事情，就是我不够勇敢。因为那时候我隔壁的组呢，有一个同事组长，工作非常的认真，态度无懈可击，可是他有个坏习惯，就是霸凌组员呢。他真的很了不起，他每次都会找到一个目标霸凌到他离开，再继续下一个目标，无缝接轨哦。真的我很后悔，为什么我不是那个站出来，他就坐我隔壁耶，为什么我不站出来制止他的行为，而是每次都像个乌龟，像个媳妇一样的去跟那个被霸凌的人说你要怎样怎样怎样，不要理他怎样怎样。所以在这里我相信大家都不会忍受霸凌，对不对？还有就是我不够勇敢，就是我不敢换部门工作，所以我在一个位置一坐就是26年，每次 CEO 看到我们这些资深的同事都说，你们为什么屁股就是粘在椅子上不去别的部门轮调，因为你这样失去了很多去别的地方当一个小主管的机会啊。进入了国泰世华，我觉得我真的非常幸运，因为他除了是我梦寐以求的本土银行工作之外，我觉得他让我重新再看自己，再一次的发现工作真的就是生活的一部分。今天早上我参加天下杂志举办的大师论坛， Jim Collins 他是管理大师，他研究企业如何卓越长达30年，我相信大家都喜欢到恒久卓越的企业上班。今天我要送给大家恒久卓越的4个蓝图，它有分成4个阶段，第一个阶段有纪律的员工，第二阶段有纪律的思考，第三阶段有纪律的行动，第四阶段基业常青。大家想想你在哪里？主持人